写上去。距时数，距离时间速度，距离时间速度，距离时间速度，所以距离除以时间。对啊，所以除以时间就是限制时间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你除以小时就是找出每小时，除以分钟就是每分钟，除以秒钟就是每秒钟，懂不懂？懂不懂啦？啊，所以呢，速度算出来写上去，有3种，有什么？有时数、限制小时，还有分数，还有秒数。记起来哦，每小时、每分钟、每秒钟跑的。那时数呢有3种，写上去：10分之公里、10分之公尺、10分之公分。好了吗？再来分数一样，分之，每分钟跑几公里嘛，要不然就是每分钟跑几公尺嘛，分之公尺，要不然就是公分，对。跑到旁边去了。好 ，OK， 收工。好了吗？啊，所以呢，好了没？好了后，好了之后，那距离呢，就会有几种了？3种啊，你看一下这边就知道了嘛，有公里、有公尺、有公分嘛，去找出每小时走的公里、每分钟走的公里，或者是每秒钟走的公里，懂不懂？所以距离写上去有公里、有公尺、有公分。啊，你还记不记得怎么换？啊，公里换公尺，公里换公尺，1公里很远，1公里几个人手拉手？1000个，所以呢，1000个人手拉手乘1000。啊，公尺换公分呢？乘什么？100。啊，所以算回来呢，收集多少公分就是1公尺。对，排100个公分，刚好就是你的手打开就是1公尺。排100个，收集100个，听得懂吗？收集，用除法写上去，除100。那再来呢？收集1000个人手拉手，就是公里，除1000，写上。啊，时间也有3种，哪3种？10分秒。那10分秒你会不会算？小时换分钟，乘60，分钟换秒钟，对，乘60，写上。再来，最后这里最麻烦了。哎，你们还记得哦？1小时跑的变成1分钟跑的，这是1小时。你跟我讲，1小时就是他花了几分钟跑这么多，花几分钟跑的？我跑1小时，跟我跑60分钟不是一样？1小时就是60分钟啊！哎，所以这么多是花1小时，花60分钟，懂不懂？那1分钟呢？就开始切，拿一个出来，不就1分钟？所以要什么？除60，写上去。好，那1分钟跑的变1秒钟呢？找1秒钟跑的呢？除60，对。会不会搞混？会吼，会不会搞混？奇怪，这里怎么除小10分钟？你看这里小10分钟除60，啊，这里小10分钟怎么乘60？怪啊，怎么会不一样？因为这2个东西完全是不一样，一个是时间，可是这个东西是什么？
是限制时间去找他做完的事情跑的路啊，听得懂？所以这里其实比较偏重是跑多少路嘞，听得懂吗？所以这里根本就不是时间，懂不懂？所以小时换分钟是乘60，可是这里是找1分钟跑的，1分钟做的事情，懂不懂？所以这里是什么？除60，这里完全不一样，还记不记得？记得齁。好，背面自己再默写一遍，我要擦了，再看一次，我要擦掉了。自己记熟就好了啦。好，距离有3种，写出来。好，先写上距离，然后距离有3种，写出来，然后怎么换？怎么换来换去？好，距离好了齁。好，再来我们要开始限制时间了，所以画一个三角形，画2撇，把时间写上去，时间有3种，写上去。好了哈。好，翻回来，我要教你画图。第几个重点了？第一个重点讲完喽，来第2个重点写上去。3个，3个没，2D。好，你只要看到题目有讲2个地方，你就点2点，点2点，会不会？好，点2点代表2个地方，代表2个地方，点2点，点2点，好了吗？好了没？再来，这句话呢写上去，这句话代表花的时间一样。2个人同时出发，你开始走，我开始走，你开始走，我也开始走了。啊，走到相遇的时候，你停下来，我也停下来，表示你在走，我也在走，花的时间是一样。不学会画图，你很难读懂题目哦。花的时间一样，花的时间一样。好，那花的时间一样就是什么？格子数一样，想去。好，你画几格，你走几段，就是我走几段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会。好，再来，相像写上去。好，相像就是画箭头啦，箭头，而且相像箭头写上去。好，相像就是画箭头。好，出现方向的时候就是要画箭头，方向画箭头。再来，不同速度写上去，大小格。你走的远就比较长，你走的比较快，表示速度比较大，所以大格子。啊，速度比较小，走比较短，比较少，所以就小格子。听得懂了？听懂哈？好，再来，方向做什么事？方向做什么事情啊？只要讲到方向，你要画
方向画啊，不同速度，大小格方向，不同速度啊，再来一样的时间，花一样的时间，花一样的时间，花一样时间，你格子要一样多，听得懂吗？很简单嘛，看这边了，我1小时走5公里，你1小时走3公里啊，请问你我走4小时嘞？那是不是5公里再5公里再5公里再5公里？按你嘞，3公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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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听得懂吗？懂不懂？所以格子数会一样，懂不懂？所以记起来，一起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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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时候，一起走，一起停下来，一起走，一起停下来，你几格就是我几格，听得懂吗？可是你是大格子，我是小格子，会不会了？会不会了？会哈。好，所以花的时间一样，格子一样多，格子一样多，格子一样多，方向，箭头，时间一样，不方向，箭头，时间一样，速度不一样，大小格，再来啊，2个地方点2点，收工，收工。来，接着看下面那一题，画图了，切一半，切一半。这个单元你们学校同学记起来，你们5到5、6年级学的最差的几个单元，一个是速度嘛，你们班同学啊，再来就是那个笔，再来还有一个单元就是那个扇形那个地方，他们也学不好，就是用到3.14他们都学不好。对啊，你们比较衰，大概7年前、8年前我们不用3.14，那时候的国小生不用3.14，那时候他们都用3，对啊。后来发现你们计算能力变差了，所以又把它改回来了。大概2年，过了2年又把它改回来，用3.14。对，你们3.14出现之后呢，我就会建议你们有时候要背起来，5乘5乘3.14多少？忘了。你怎么记得起来？5乘5乘3.14这样背起来，这常常出现，这样78.5，还记不记得？之前做的都忘光光了。你们有空图形第1本你不用看了，第1本因为做600题太多了，那过头了，你们都记得一清二楚。第2本那一本很难哦。接着来画图，看了啦，回家再看一看，找一找。来，2个地方，点2点，一个写东，都不是写那边。写上画上去了，点2点啦，2个地方点2点，几公里？我画完图就是把题目背起来咯。相距多远？60公里，60公里，60公里，好了哈。来准备了，讲每小时走6公里，每小时6公里，每小时6公里，所以它会不断出现，把这个每圈起来。它会不断出现呐、你要看到那个美什么就会不断出现呐、会不会了？好，跟着什么东西出现？每个人都穿衣服嘛，所以你看到每一个人身上都有衣服啊，所以美就是会不断出现，所以注意听我讲了，跟什么出现？这个6跟什么出现？跟着谁出现？小时啦，跟着每一个小时就出现了。哦，1个小时到了6公里了，1个小时到了6公里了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懂哈？懂哈？刚好这个后面这个东西就是这个速度写上去，所以速度其实就是不断出现的东西了。乙呢？乙每小时多少？所以谁走得快？甲嘛，所以来我把甲画出来，每小时几公里？写上去。乙呢？4公里，写上去。好，速度快，大格子；速度慢，小格子。好了吗？确定好了？好，再来嘞，你有没有看到相像2个字？相像就是我向着你，你向着我，互相向着对方。
互相向着对方，我向着你，你向着我，叫相向，懂不懂？所以我的箭头画上去了，你画。那请问你了，这样子叫什么？啊，这样子的，可以讲反向，也可以讲背向，我背对着你嘛，背向，听得懂？这样子。你走这边，我走这边，你走这边，我走这边啊，什么同方向啦？就同向啦，会不会？那个什么同向？这个懂不懂啦？所以这样子是，同向这个。我们以前阿兵哥你知道吗？那个彼得阿兵哥怎么处罚他你知道吗？就拿一个枪有没有？就拿一个枪，就把那个枪很重，大概4-5公斤嘛，用手拿指头。我跟你讲，他被处罚到他整只手会一直抖。然后呢，那时候叫他拿着嘛，然后这边提着那个钢盔嘛，你有没有看过书法？书法不是有那个？他就拿着枪，然后拿着那个一直摆着。正中午那个皮的，我跟你讲，那个以前那种我们是义务役嘛，义务役就是年纪到了就是要去当，就是我们有3大义务，你知道吗？受国民教育，这是政府规定的，如果你不去做，政府会罚你爸爸妈妈。所以受国民教育那是我们国民的义务，听得懂？还有一个就是缴税，缴税也是人民的义务。你不缴税，那政府怎么会有钱管国家建设国家第二、第三个就是什么服兵役，所以服兵役也是男生该做的事情，听得懂吗？那你到底那国家给你什么好处？有啊，全民健保就是好处啊，还有读书也是好处啊，拜托你们1学期才缴1000多块就可以读半学期了呢，那都是政府从纳税人的钱去让你们读书懂我意思吗？懂吼？所以那时候那我们是这种叫义务役嘛，对不对？只做2年就走了有些人是职业军人有没有？那个叫自愿役嘛他们就会想一些奇奇怪怪的点子有没有？去处罚那些阿兵哥，对啊。你有没有看过那个大热天有没有？他就处罚他嘛，去吹那个玻璃，吹到什么时候才能停？你知道吗？吹到起雾，怎么可能啦？你冬天比较容易可能，可是你夏天很难，你就看到一个人对着那个玻璃跟狗一样，你知道吗？对，会晕啊。好，再来，好了没？所以记起来这样子叫，这样，同向、背向、相向。同向、背向、相向。相向，会好，再来，好了没？啦？来，再来，准备，下面画排骨。画排骨。等一下，不要乱叫，你是给我告嘎奇怪了。好。来看了，来，我请问你了，这里写上去1小时。当你走1小时，我走1小时，你走多少？我走多少？甲走多少？甲走6。乙呢？4写上去，所以你们总共走了10所以相遇了没？还没。好，这里不要写10，不要写10，擦掉。好，我请问你啦，我们离多远？60公里你走6公里了，你已经走向里面6公里了，我走向里面4公里了，我们还离多远？好简单哦，不会哦。所以用全部60减掉你走的，减掉我走的，所以我们还离50公里嘛。所以这里还有50，懂不懂？因为全部是60，懂不懂？懂不懂？懂不懂啦？懂吼？好，再来所以我们相遇了没？还没，那再1个小时，来，再走1个小时，所以变几小时了？2小时了。来，2小时的时候你走多少？12，我嘞
8啊，所以呢，还差多远？所以我们再换成说，你再走6公里，我再走4公里。好了吗？好，那你跟我讲，那我们还离多远？我们还离多远？40嘛，啊，所以这里写上去60减你们2个合起来多少？所以还有40上，还差40，所以还没相约。后面看不到自己站起来看没关系。好，那所以呢，那就走到第3个小时吧。还没相约，来走3个小时，你走来，你走多少了？63。18。啊，你呢？每小时4公里，4公里，4公里，43，12，所以还差多少？对，还差30公里。好，麻烦你后面继续找，请跟你，好，继续找。啊，你再跟我讲，你再跟我讲，到第几个小时大家才见面呢？哦，怎么那么快？60、24、44、16，所以走完40，所以60减40还差20。好，走5小时呢？65、30、45、20，所以还差10公里。66、36、64、24，所以60减60，走完了。好了吗？完了没？第一题是观念，第一题你会了，后面通通应该都会了。不会啦。会不会？啊，所以看这边，看这边，看这边，你有没有看到同时？啊，所以你走1小时，我也走1小时嘛。啊，你又走1小时，我又走1小时嘛。啊，所以你几个格子就是我几个格子嘛。啊，你速度大就是大格子，我速度小就是小格子嘛。会不会？我刚刚说什么？大格子速度小格子，那同时就是你走几格就是我走几格嘛。会不会了？会了哈。啊，所以呢，注意看。本来一开始是不是60公里？一开始是60公里啦。一开始多远？啊，再来那走1小时之后呢？你一格我一格，你一格我一格，所以走掉，总共走掉多少了？缩进来，缩掉多少？10，懂不懂？那如果在1小时呢？又少6公里，又少4公里，是少掉10公里。啊，再走1小时又是什么？少6公里，少4公里，所以又少了10公里。啊，在1小时呢，又少6公里，又少4公里，又少了10公里。啊，再来呢，走1小时呢，又少了6公里，少了4公里。1、2、3、4、5，哇，不对了，糟糕。所以要再从这里来4几个哈？那边几个？所以这边也要5个，会不会了？啊，再来，在1小时你又走6公里，我又走4公里，啊，所以是不是相遇了？会不会了？懂不懂啦？啊，那我请问你一件事情了，当我们相遇的时候，记起来，离开相遇，我请问你，整条路是谁把它走完的？甲哦，乙哦，单独甲就可以走完了，单独乙就可以走完了，所以是他们合作走完的啊。所以我再讲一次，离开本来是离开，对不对？两点，本来是不是离开的？分开的，对不对？
所以离开变成相遇的时候，路是谁走完的？一起走完的。所以记起来，离开相遇，离开相遇，离开相遇是一起走完的，懂不懂？来，所以写上去。啊，我问你了，你每次慢慢画图会不会浪费时间？啊，所以呢，用三角形，用三角形画三角形，然后里面写上去。原本是分开离开的，后来是相遇的，写上去。好了吗？好了没？好了哈，啊，所以离开相遇，离开相遇，离开相遇，原本离开，原本离开，后来相遇，后来相遇，原本离开，后来相遇，所以记起来，离开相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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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时候，路是谁走完的？两个人一起的，懂不懂？啊，所以呢，你有走，我也有走啊，所以记起来一件事情，是一起走完，一起走完，所以你要走，我也要走，所以你的速度要用上，我的速度也要啊，所以这里要写。对，6+4，啊，每1小时大家走完10公里嘛，会不会了？啊，总共几公里让你走？啊，所以跟我讲几小时？收工。6小时。写单位。公里配公里，时间配时间。会了吗？要啊，人家不是问你几小时相遇，所以这里要圈呢。还有一个，哪里有？哦，离中间哦，他们相遇的地方离中间。那我问你，60公里的中间是多少？啊，甲走了多少？甲走了36，甲走了36，中间只有在30哎。啊，离中间多远？对，6公里啊。来，画一个三角形。来，我们算甲的。甲的速度每小时6公里，来6/10公里，每小时6公里。哎，他花了多少时间跟他相遇？6小时，所以他总共走了36。啊，36减掉中间减30，所以呢在哪里？6，对。离中央6公里，离中央6公里，收工。好，教完第一题。哦，要修哎，会了吗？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回来写第3个重点，上面，因为你们第1个重点就忘光光了，要不然第1个重点是不用写的啦，我们隔太久了啦。来，第3个重点写上去。相遇离开离开相遇，相遇离开分分合合合合分分，相遇离开离开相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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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起来，一起走完全部的路。好，那一起就要做什么事情？就是你的速度有用，我的速度有用啊！你每小时怎么走，我每小时怎么走有用啊，都派上用场啊！所以速度和
难吗？难吗？啊？是吗？是哦。写上了没？好，所以相遇离开离开相遇一起走完全部的路，相遇离开离开相遇一起走完全部的路，相遇离开离开相遇一起走完全部的路，一起走完全部的路，会了哈，翻到最后面，写3遍。这句话我跟你讲，保证你考完私校之前会听我讲个上百遍。相遇离开离开相遇一起走完全部的路，相遇离开离开相遇一起走完全部的路，因为你在走，我也在走啊。